深夜大火爆炸声不断，民宅全面燃烧，消防员不水线救援，如果有人受困，甚至要穿厚重装备冲火场，工作环境高危险。但台南市却有一名女消防员，因为怕火不敢冲火场，在2019年11月被调职到秘书室做内勤。她不满没有危险加计，还要增加通勤费用，车程1小时，要求午餐费、精神抚慰金等等等，提告求偿146万元。进入火场灾害现场是我们的天职嘛，那我们就给他做一个调整。女消防员认为权益受损，提民事求偿。法官认为秘书室似乎没有队员职位，应该遵循公务员保障法，但尊重消防局调职令，判决败诉。女消防员不满，已经提上诉。照原告的逻辑，好，那如果警察怕抓小偷，可是又要领取危险加计，这样还像话吗？消防员训练过程冲火场是重要科目，女消防员通过考试分发后却说自己怕火，让人看得不飒飒。目前人已经调到偏僻分队，也将持续辅导如何当个称职又不再怕火的消防员。记者刘冠章、王书宏台南报道。我是陈志根，从踩在风灾的摊方断桥，到卫星云图背后的天气预报，棚内棚外的采访播报经验持续冲击火花，督促我报道真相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